岸边几乎是垂直的、哦，这里可能很深哦，感觉很深。对，然后右边那边是排水孔了，右边。这个位置看起来不错哦，卡楼也很好，算很好了吧。对啊，那里还有楼梯也很好。这里整理一下应该是不错，很大的湖面，一动也不会动的湖标，水看起来是很干净的。哎呀，没有看到怪物，落掉的怪物应该是有几只的，不过没有好好管理，都会沦为自然，自力更生哦，自生自灭。还有垃圾，看起来很多人躲在这里。吃下去了。好。